在教会分享见证，我非常的开心。因为我期待做见证已经过了快3年了。对，当时我从主领受，要我回到教会，为他做撒种的见证。在约翰福音4章37节这么说：俗语说，那人撒种，这人收割，这话可见是真的。在民国75年间，当时我在教会隔壁的育才幼稚园就读，然后我住在教会后面的庄敬街。在这比较久的应该会知道，曾经有一间幼稚园在我们教会隔壁。小时候我会和街坊邻居的小朋友一起到教会里面玩，因为这里有场地。我无法很确定详细的时间，但是我在画面中我很清楚的看见，我在这个大堂前面，就是在这个地方，我被人按手在头上祷告，然后我很确信这是我在世上最初得到福音种子的时候，就是在这里。所以我很感谢那为我按手祷告的长者，虽然我不知道那个长者是谁。所以我要勉励大家说，在帖撒罗尼迦后书3章13节所说的，弟兄们，你们行善不可丧志，不要小看每一次为别人祷告的力量。或许我们看不见后续的发展，但我们只要努力的将福音的种子撒出去。诗篇126篇5节说：流泪撒种的必欢呼收割，就必然成就。接下来是我和老婆易云信主的见证。在我决定要信主前，主已经在柔软我的心了。由于易云都是在晚上下班，所以我会去接她下班。在等待的空档，我会在补习班外面的桌椅等待，然后班主任就是钟景龙弟兄，他会为我预备一杯咖啡让我可以享用，谢谢他。然后他的桌子上总是放了不少的蒲公英月刊，不过我通常都是先看完报纸，才会拿蒲公英起来看。但是神动工总是这么精准。每每我看着蒲公英里面所说的故事，总觉得故事就像是在描述我的过去。故事的最后都会有一段圣经的金句，然后这些金句就像是神在跟我说话一样，总是打入我的心。有好几次我还看到泪流满面，因为我真的感受到有一位神这么爱我，是我从来没有感受过的。神就这样透过蒲公英来传福音给我，所以我心里有个决定，就是我要来认识耶稣。因为从小到大，我就像传统家庭一样，跟着烧香拜拜，什么偶像神明啊、历代祖先，每年都拜了不少。但是说真的，我从来没有感受过他们的存在跟帮助。从我读书到出社会，为了赚钱，我付出极大的心力。曾经有一位大哥跟我说，如果你想要比别人提早成功或退休，你要压缩你的时间才可以。所以我就跟着那位大哥，每天交际应酬，到凌晨2、3点都还在外面应酬。但是隔天，我8点半一样照常要上班。但是我这样子的付出我的时间，但是我生活还是过得不好，因为即使我这样子，我还是会思考跟抱怨说，我拜的偶像在哪里？那我的历代祖先在哪里？为什么都没有帮助我？直到我遇见了耶稣。我们决定信主是在民国99年的1月23日。我跟当时我还在交往的女朋友易云就是我跟他说，我们来信基督教好不好？没想到他就回了我一句说，哦，好啊。我很讶异，就是你看这么单纯可爱的女孩子，怎么可以不好好去爱她？所以真的丈夫要好好爱你的妻子。
我把信主的日期记得这么清楚，是因为隔天我的汽车就不见了，马上就被偷走了。汽车？对，汽车。所以我想强调的是，当你愿意信主的时候，其实撒旦也会想要把你拉回去。好，说你要信耶稣，我就把你东西弄不见。但是我不管他。后来我们开始准备结婚的事宜，我跟义宇都是第一代的基督徒啊，所以在结婚的事情上，我们还是遇到了不少的拦阻，尤其是在传统习俗。但是我跟我老婆义宇就是说，我们要以不违背信仰的前提下，跟长辈达到共识。所以我们每次前往协调的时候，我跟义宇都会先祷告，求神帮助我们。感谢主，每一次的困难在神的帮助下，我们还是都过关了。在罗马书8章28节所说的，我们晓得万事都互相效力，叫爱神的人得益处。我们在民国99年9月18日结婚，我们相信神为了我们的婚礼，兴起了一个台风，叫凡纳。如果各位还有印象的话，隔天9月19归你把不合神心意的传统舞台秀吹走了。真的，那一次的台风真的很夸张，都淹水了。然后他也把我们宴席的棚子吹翻了。所以因为这样子，我们真的相信这是垂听祷告的人，而且我们敬畏他。感谢主，我们在结婚之后跟主有一段蜜月期。不止我跟我老婆，我们跟耶稣也有一段蜜月期。我跟我老婆一同热烈的追求主，我们花很多时间读圣经、祷告，然后也花时间去教会敬拜、祷告。因为之前我还没有来到这里，我是在别的教会。然后在这段期间，我们很快速的累积基本的根基。每次读圣经前就祈求圣灵启示我们真理。那这当中，其实我记得很清楚，我第一次听见天父上帝跟我说话，他说了非常扎实又简短的6个字：孩子，我喜悦你。就这6个字，这句话让我真的很感动，所以我就更确信这是我值得花一生去追求的神。另外，为什么神要让我等3年多才上来见证？因为神要他的荣耀荣上加荣。我的父母亲在今年的12月11号，他们也受洗了。真的很感谢主，这个真的是神所做的工。我要将这个荣耀都归给我们的天父。以上是我的见证，希望对大家都有帮助，将荣耀归给神。阿们。